全唐诗卷199三，白雪歌送武判官归京。岑参：北风卷地白草折，胡天八月即飞雪。忽然一夜春风来，千树万树梨花开。散入珠帘湿罗幕，狐裘不暖锦寒薄。将军角弓不得控，都护铁衣冷拦住。瀚海阑干百丈冰，愁云惨淡万里凝。中军置酒饮归客，胡琴琵琶与羌笛。纷纷暮雪下辕门。风持红旗动补帆，轮台东门送君去，去时雪满天山路。山回路转不见君，雪上空留马行处。北风席卷大地，吹折百草，仲秋八月，谷地飘降大雪。仿佛一夜之间，春风吹来，树上有如梨花竞相开放，雪花飘入帘笼，沾湿帐幕，就是穿狐皮裘也不暖和。将军角兽弓冻得拉不开，都护铠甲冷得难穿上。无边沙漠结成百丈坚冰。忧愁的阴云凝结在长空，帐中白酒为回京人送行，助兴的是琵琶、羌笛、胡琴。黄昏时，辕门外大雪纷纷，冻硬的红旗风吹飘不动。在轮台东门外送你回京，临行时茫茫白雪布满山，山路曲折，不见你的身影。雪地上空留马蹄的印记。岑参于唐玄宗天宝13载，夏秋之交到北庭；唐肃宗至德2载，春夏之交东归。此诗当作于此期，当时西北边疆一带战事频繁，岑参怀着塞外建功立业志向，两度出塞。久佐荣牧，前后在边疆军队中生活了6年，因而对鞍马风尘的征战生活与冰天雪地的塞外风光有长期的观察与体会。天宝13载，这次岑参第二次出塞，充任安西北庭节度使封昌京的判官、节度使的幕僚，而武判官及前任诗人在轮台送他归京，而写下了此诗。忽然一夜春风来，千树万树梨花开。